哪天在我们可以稍微靠旁边一点，留个视线。对对对，谢谢。我们今天没有准备要冲车，他切下来，切下来。那个副一半车到东大门，副一半车到东大门。骑楼一万抢座，小一抢座，骑楼一万抢座，小一抢座，超赞叫台北，哎，好赞，哎，你的菜跟我菜吗？你的菜跟我菜吗？不服输我就把他扶起来，好不好？绿色执政，砍树砍树，再跳吧！绿色执政，砍树砍树，我全部的，敌人们砍树，握手，共产党，请先步，共产党站起来，敌人们砍树，小心，不要再吓他脸了，你这是干啥弄了？对。我来叫人进的，看那个人能进。我给你走，我现在给你走。你这样给你安住了，哇，这么方便。我来这边给你安住了。好了，那个人进。尽管你们这样做好，你们抓一个就走。你看你们抓的，你们二十几岁的欺负一个十六岁的干什么？放回来！两个二十多岁的跟做妈的人欺负一个十六岁的干什么？两个都跟做妈的人了，都跟生意一打的人了，还欺负一个十六岁的小女孩干什么？放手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我是记者，你说。我爸被抓了。你老爸叫我带着那个大家不是人。这是人，这是人之常情，知道？你是人的话，你也会这样子啊。你如果不是人，你就不会这样子啊。一个跟一个，两个跟很高。你是人吗？欺负一个十六岁的，你二十几岁可以做妈的，你欺负一个十六岁的。你老爸在红地的，阿弟快乐吧？可以放开十六岁而已啦，你可以做妈的人的啦。开生意打的人，你还在欺负一个十六岁的？是不是人啊？你没有人性啊？你们到底有没有人性？两个二十几岁的欺负一个十六岁的，两个都会做妈的人的，为什么欺负一个十六岁的？他是怎么样了？为什么要抓他？是啊，那你还怕说我讲是违反啥物事啊？哎，嘿哦，我咧讲啊，公安哦，你唔免违反咱做啊。公安咧做在里面，啊，做里面，做里面，公安咧在里面啊。我袂走啦，我走队。现在规大天啊，安尼等。哎，为什么也会被抓啊？为什么？我不晓得，你不晓得要问他们。哎，这要问他们，为什么？等一下，他为什么要抓我？他都不晓得，就他们能算到底的。他的女儿要去，他的女儿呀！离开，离开，他的女儿呀！他自己过去好不好？他自己过去。好像都跳过呀。Thank you.